要很小心哦。这路怎么这么难走？可以吧？慢慢的，慢慢的，不要急。走上面哈，往上，往下走怕会滑。两手哈，并用，两手并用。来了没有？好，等他们一下。这弯后面不用赶，慢慢走。好好好，谢谢。反正这两个有一个是，两个都是建筑。哦，前面那个女的叫什么？哦，秀如走好快。高手。她身体轻啊，像我们要比她多背20公斤呢。带到那边。看得到保罗间了哈。哦，下午可能不太妙哦。云起来了。云已经起来了。有插国旗哦。
哇，不够厉害。拉绳子比较确保。对，好，拉绳子安全一点。好，有人袂晓呢，我甲几人讲，啊，你倒退起来，讲袂晓。后壁无生目睭无看到路，还讲我看无到路，我无来见。我讲你都啊，向左看一下诶，哪有啥问题？就是不会。哎，你好，一个人来哦。哎，对，等一下要过溪哦。嗯，来过几趟了？哎，没有算过了。没有算过，太多趟了。拿绳子小心哦嘿。好。这个才有挑战呢。这样子才刺激呀、还有更刺激的、哦。才会有永恒的回忆。